刚刚发掘的西汉楚王墓中，不但发现了天书鬼门的标记，还发现了你父母的线索。然后呢？我们找到了你父母的线索。然后呢？我那不叫骗，这叫寻父记。<noise> 太高了！快走吧你！他也从来不走。开！松开！我就不信了！我说你有完没完？哪怕<哇><哇>他们只有百分之一的几率还活着，我都会不顾一切的去找他们。明明就是你跟小叔找爹，他倒跟着急着见公婆似的。就是。 墨近的人，一个都不能放过。去逼。